大户员外，有钱人，有钱人，还能戴上这种帽子。知道啊？对，这种。是的。前面还带个翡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军。今天是我们一期360行，这是我们2019年拍的那期横店群演纪录片的第2集。那因为是拍了2个剧组啊，所以一直等到现在。那一期呢，我们拍的是一个虞书欣主演的网剧，叫《少主且慢行》。2个6，1个4为大。少校，这把稳赢了。那么这一期呢，是一个网络电影，叫《九州雨乱相思节》。这个主演呢是出演过《陈情令》的啊，叫曹俊祥啊，很帅啊。这一期里面的演员呢都很帅，但是我觉得可能我看了片子了啊，可能后期做的不是很好，然后就没有磨皮，怎么回事？一个网络电影竟然不给主演他们磨皮，怎么回事？难道跟我一样？说起来啊，我们这一期纪录片都拍了3年了，我的天！当时呢，我还是一个未满30岁的少年，而时光荏苒，如今我已经是而立之年，连头发都已经没了。但好在呢，唯一不变的是呢，我还是没有找到女朋友。这期纪录片啊是在象山拍的啊，整整拍了3天，我还熬了个大夜，20多个小时啊，算是比较完整的拍到了拍戏的幕后的一些工作，而且我还参演了一个路人甲啊，还有一个台词啊，一个正面的特写啊，而且我是和女主对戏呢啊，所以算起来呢，我也算是一个演员了，好吗？那我想要认真严肃的说一下啊，就是拍戏真的太辛苦啦，真的是。我以前干过工地，我也下过工厂。坦白说，除了没有工地上的活重啊，其他的活跟工地一模一样，也很脏，也很臭，也很热啊。就是我现在真的非常能理解那些演员想要转型当网红啊，太辛苦了。相比之下，我们网红太幸福了，真的是。在军路上，平安路上，对吧？大家好，我是亚军，我现在来到了象山的影视城，这里面就是我们今天要来的这个剧组的拍摄点。象山影视城呢比较小，跟横店比的话，它小太多了。比如《芈月传》呢，《长安十爱时辰》呢，都是在这个象山影视城拍的。我要体验就是当一个群演，有点紧张，第一次当演员，我的天哪！特别真实。怎么样？还有2个大螃蟹。水果多少钱一斤？水果啊，送的，随便拿啊。送的，我是佛系那个卖家。走。你下坐了没长眼？你看不见。哎，不停。好，拿。你等于是现在你看你正车往前走的，他一说你闪过来，知道吗？就是说就这样的感觉，不能停住了啊！再来一次，走。你下坐了没长眼？我再给你演一遍，你看一下兄弟。我给你演一遍，你从这边看我给你演。来，3、2、1，开始走。你下坐了没长眼？你怎么推的车你？会推车吗？加油！看你们快点皮啊，没我乱丢。太热了，太热了，你不热吗？哎呦我的妈呀！这个演不了体对天哪，这件衣服做得很好，电脑绣花的，然后里面还有网纱。哎哥，粘头套。贴鬓角很难受吗？贴鬓角会比贴枕头的要舒服点。大户员外，还能戴上这种帽子。哎，女孩安排好的先过去，没安排好的留着啊。过来还占地方，最多3秒钟。你的意思就是说，我看3秒之后我就直接开始蒙？对呀，你就一蒙就行了啊，一闭眼一蒙就行了。你。对啊，你家另再找人演不就好了吗？你一定要这样吗？老师，你后面不是有个线？哎，他可以演是吧？我不会。哎，你演没问题啊。哎，他可以演。你试一下戏，就挺简单的。背手举起来，对停住。啊，这么简单。那你演吧，来演吧，又快。你肯定演技好，没有一个 KOL 的演技不好。3、2、1，开始走。你没长眼睛啊？行，举手来，别动，别放，不放。对。演完这个我就火了，不准辜负导演对你的期望。我靠，害怕。钦点的这是啊。
我就一句话是吧？对没长眼睛是吧？对，没长眼睛啊，举手。没长眼睛啊？对， 3、2、1，开始。走。没长眼睛啊？你别敬礼，放松点儿，你要打人的姿势。重新举一下。对，是。好，来准备，看看为啥。后面的弟兄别动啊！3、2、1，开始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瞎，没长眼睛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演技派，真的是演技派。这个一巴掌扇下去，谁能受得了？然后你的翅膀张开裹住它，形成了一个小的密闭空间，那种暧昧的感觉。 OK。现在是晚上6点钟，应该差不多是最后一场戏了，然后就开始天黑了。然后来，你们都多大？多大？我肯定最小呀，02年的。02年那么小，你还没毕业吧？没有，开学高2。为什么跑来拍戏？因为又可以玩又可以赚钱，多好呀！赚多少钱一天赚的不够自己花，快考完了，一天90。 ？90。您多大了50呗。 50，好像比较少。年龄比较大的演员啊，我看这里面大家都年轻人。年轻的就是有些的学生很多。一般是这样的，制片人选择导演，导演和制片人一起来定演。哎，你制片就是找钱是吧？对，融资。啊，所以做制片人是挣多少钱？真的，其实没有多少。如果这部戏不好的话，我就要卖房子卖血了。天哪！所以，来听老师，没有，过来帮我们好好支持一下，好不好？导演也不挣钱。导演是整个剧组工种里面最不赚钱。国家一线导演的片酬都不如我们国家38线演员的片酬，你要知道导演这个行业有多啊，所以拍一部戏要多少钱？你只有如果拍个网大1000万肯定不够，网大肯定不够拍个网剧1000万就不够。网剧几千万。对。哇，如果说拍3年5年还不火，会怎么办？当网红？我认识的之前有几个特别好的新人演员嘛，然后最近联系他们，他们都告诉我说专注做网红。看一下，体谅啊！先压力。你现在是属于主角了，那你2年都可以做主角，很快的。好吧，那人家有这一出来就是女一的呢，就你签公司嘛，签了公司公司会给你啊，会给你角色呀。比如说接戏有没有靠关系？挣了很多吧，啊，是大家应该都知道。一些坏的角色比较不容易火吧？坏人永远不会是1号，不会是主角，因为不允许。如果说你真的是在里面很坏的话，就很容易遭骂的。宫斗那，对，那里面骂的好惨啊！对，真的，这什么样的人都有。就看个戏，他非得入戏很深，或者他就是心情不好，就是要去骂你。哦，这被咬死了！你小心我这咬。它在往身上撞的蚊子，那个象声的蚊子就往腿上撞。不知道啊，哥说没有了哟。你的结束了？没有，我晚上还有2场戏。中间这个0.6没有我可以稍微休息一下。啊！我还有一场卖花的，跟个姥姥一样，但是导演说什么叫跟个姥姥一样？就是平时的话跟个女孩子一样。那一场有群众，前面2场没群众。0.3是那个，老夫人不是自己去找那个羽人之灵了吗？演员副导演怎么这么帅？老帅，我的颜值，我就负责一个现场的一个调度，要及时的去配合拍摄。如果出问题了以后，骂的就是你。对，骂得我狗血淋头。演员副导演背锅侠，请记住。说说你最痛苦的事情是什么？天天吃馒头。是吗？真的，有的剧组天天吃榨菜。有没有一些什么不错的、开心的事情？我觉得最开心的就是一段回忆，在每一个剧组你遇到的人、遇到的事情，然后拍摄一个故事。以后理想要做什么？我干这个行业第一理想是当一个演员，但是我现在路走偏了，因为我直接走演员这条路，发现不好走。你像我这没有背景，3无屌丝是吗？我看看你，
有背景啊，背景不够彩色，你看太淡了。有朝一日，给自己定个角色，可以的。希望到时候全国的人民能够观看到我精彩的表演啊！我们问一点有情怀的事情，一个人挣多少钱？1年吧，也就20-30万吧。1年20-30万啊？那我们算一算，我数学不太好。没有这么多，没有这么多。别拍了，暴露了。这个是灯光的三脚架。看规则。你这是许昌哪个地方？许昌雁林。我是在网上看说，整个国内的灯光师全是河南人。我们那儿呢，主要是做这一行业的比较多，对啊，是可能说是师傅带徒弟吧。外边都号称我们那儿说是一个灯光村嘛。我这里想捂一下肚子，你能听到我的节奏，然后你再笑。可以。谢谢你，今晚我很开心。我也开心，谢谢少爷。其实我第一次听到铃铛声的时候，我便想起你是谁。但是我如果前面就开始按，我后面开始按又感觉好尴尬，找不到点击。你后面其实还不能按。开机，来，3、2、1，开始。初七。在少爷。今晚月色如何？今天的月亮就像油油的咸蛋黄，透亮透亮的，又鲜又腻，入口即化。其实我第一次听到铃铛声响的时候，我便想起你是谁。初七，今晚月色如何？今晚的月亮像油油的咸蛋黄，透亮透亮的，又鲜又腻，入口即化。满脸油光，现在。老妈的其实他浑身都是臭的。鞋子对吧？你这样的话，哎，我大油头。这边的蚊子特别毒，我靠！就是他们剧组买了所有我们已知的这种蚊子药，全都没有效果。而且蚊子不要命的捉上去，你把它捏死它都不飞走。哇，我江浙一带的蚊子太牛逼了，这种山蚊子都黑的，咬人巨疼，一个大包，而且还容易肿，药都消不掉。主要是这个，它那个下面架轨道。那个。导演，你不能去，千万别去。没事。让开。那个片子直接站吧。少爷，晚点上。现场看戏。初七姑娘去晋林找老夫人了，你别动，你干嘛去？出话就完了，对，出话就行了啊。来，他准备把这消息告诉你了，好，讲完你走，一起走，讲完了走。这是我的剧组的第2顿饭，明显感觉比第一顿好吃一点啊。我理解，猪头子，好吃吗？好吃啊！这是啥呀？这太好吃了，这谁能看明白？影视民工，就是干影视的人和在工地的民工其实性质是一样的，是搬砖吃盒饭。商业机密啊，拍的都是这个过程。这个过程。哪吒吗？原来是哪吒。你待会是跳舞吗？不跳舞啊，给他疗伤。这导演看了你这个，是吧？在这个位置。这个场戏给男主疗伤，受雷劈了，产生了爱意。疗伤是什么？对你手要给他一个感觉。然后你刚才讲那段话的话，你会停手吗？还是一直边做边讲？这个是剧组的烟饼，它可以吃，不可以。剧组放烟的啊，就是这种很迷幻。这个森林现在看起来很可怕。停住了，对，但是停住，对，你停住就行了。你看着他不讲话这个啊，你看着他就行了。来，往后。
哇，这是烟，烟雾缭绕。开始说这个他在等我的时候，你就是在这笑的。你说，究竟是庄周梦见了蝴蝶，还是蝴蝶梦见了庄周？晚上快5点钟，太狠了。我虽然没有拍戏，但是我在那边蹲到5点，我已经受不了了。天哪！那边还在拍场务制片，那里面是摄影师，上面是灯光，感觉大家都挺苦逼的。哎呀，天亮了。我要下海了。没事，咱说了细节不用整了，他补的。最后一场戏了。对，而且放在你想想，你戴着帽子，你可以自己一只手扶着帽子，一手扶着灯笼，生活化一点，好吧？你这是在自拍吗？哎，是哎。看到没有？这叫拉大夜。拉大夜，拉到5点钟。拉到天亮。到天亮了，反而兴奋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回去睡觉了呀。回去睡觉。拜拜，拜拜拜。我经常可以在绳你的重量压它。可以先骂一下。然后不是骂，然后你这样，因为他看不到你。啊！腿要断了！我看你不会心的女孩子，是会弄疼女孩子。预计再拍个15天左右，一部剧呢就能够杀青，就能够拍完了。一部网剧，听说投资也在上千万吧。以前我也跟过小剧组，但是一直没有全程跟过，而且没有跟过这么复杂的。但是我依然觉得拍戏会比较有价值，就是你可以去演一部让大家看完能哭、能笑、能感动。短视频我觉得我们没有这样的能力。群演呢，我觉得确实是按理说是最底层的，但实际上幕后的最辛苦。群演都不能算是最辛苦，摄影师啊、灯光师啊、场务啊、化妆师，他们都很辛苦，他们都比什么群演比他们都辛苦，所以最辛苦的，我觉得依然还是幕后的。因为前年现场呢太忙，所以呢没有采访到导演。那我们去年呢，我单独跟导演做了一个采访啊，导演跟我透露了很多剧组里面的秘密啊，富人的游戏，剧组的夫妻，包括什么带资进组啊，什么潜规则呀，什么反正就是啊，很刺激。但是潜规则呢，我们真的不能播出来，真的是啊得罪人，大家自己感受好吧？感受啊。大家好，我是非著名导演陈美金。作为一个导演，做了一个自己不满意的电影，那很正常呀。啊，很正常。你知道有句话，不只是要对演员说，也要对导演说，就是你要做好每一部都是好片的准备，也要做好每一部都是烂片的准备。这个是很正常的。你拍一部戏，又不是所有的部门和所有的流程，你导演都可以完全自己说了算，自己去把控。就我是真的觉得观众对我还挺好的，可能是因为我一直拍的东西成本都特别低，所以低本会骂你，就是觉得我已经很不容易了，在这样的成本里拍出来的东西。你是有片酬的吗？对啊，而且片酬还挺低的，几万块钱。那你挺长时间的拍一部啊？从剧本阶段嘛，你可能1-2年时间，就是你导演要全程参与。你几万块钱那个指的是网络电影，对，这是我们公司拿了承制之后，我的片酬才会是几万块钱。如果不是我们公司拿承制，我单纯接外面的网络电影，10多20万一部，但是我不会接，就是网络电影我必须拿承制。但是网剧呢，我可以只是作为导演的身份接，网剧是可以的。所以网剧呢，我是按集数收片酬，一集4到5万。一般网剧是24集，市价是这个市价，但实际收的话可能没有那么高。就我们这行业是你报一个价格，人家会打半折。报10万之后砍成了1000块钱，打半折。就是你这一刀剪就要说清楚的，不然的话，我在行业里会有人找我的。我们通常在剧组里面看，就是导演都特别凶，就骂所有人啊。是。
因为焦躁，你的整个拍摄进度都是导演在把控，你当然不能耽误任何的工作，也不允许其他人对耽误工作。就是你剧组所有的大大小小的部门的人，有事情全来问导演，就每天一堆人排着队，导演就拿着一本子什么导演什么，你看这个导演，什么乱七八糟的。然后这边制片组要催着导演的进度。你知道吗？这导演的压力有多大？因为一旦一个项目一开机开始拍，每一天都是流水的钱往外花，你耽误一点时间，耽误的就是钱。所以导演脾气暴躁是太正常的事情了。你们导演选演员现在有什么标准吗？是首先要好看，然后在好看基础上要有特点。就是每个演员在一部戏里面，你长得都是千姿百态的，不能撞型撞长相。所以长得不好看，现在肯定是没法做演员了。因为导演不选没有，不是，就也可以像你这种长得不好看的，然后跑龙套。你不是也客串了一个吗？还有台词呢。如果有一天我转型拍喜剧片了，你说不定都能演男主，然后你要记得带字哦。就是类型不一样，因为主要是因为我是以拍这种唯美偶像风格，就是言情类型的题材为主的，所以我得选好看的。你市场上也有很多很生活化的，或者是喜剧片的，这种要求就不一样嘛。哎，带资进组我比较好奇，你刚才说怎么带资？就是你来演，然后你带部分投资进来那种，好想遇见，但我都没有遇见过。因为我作为你第一个带资演员，好吧？好呀，说定了，你不要骗我。那多少钱？我想知道。看你出的钱多，从男一到男几，不同的价位、不同的档次，你选，像点菜一样点，不用客气。一般剧组里面，比如说，会有什么样的撕逼？比如说导演跟演员呐，演员跟演员呐，或者是谁咖位大谁权力大。哦，还是这样的。对，你比如说一个演员咖位很大，他有权利把导演换掉的。他觉得这个导演不听我，他把他换掉就能换掉，真的。天哪，你们好惨呐！非常惨，打工人。如果你导演咖位大，像那些大导演，那你这些演员就会很听话了。你敢找事儿，马上把你换掉。对啊，就是我之前在我自己视频里也说过，就是这个行业剧组夫妻特别多。对，啥意思？就是拍这个戏。然后演拍那个戏，一个夫妻，对，拍这个戏，演员也好，工作人员也好，然后在这剧组谈恋爱，因为你一拍就是一段时间大封闭在一起嘛，比较空虚嘛。然后拍完了以后，然后谈恋爱，对，拍完就分，然后到下一个组以后又跟其他人在一起，这种剧组夫妻特别常见。啊，我看你们公司不也签了演员吗？比如现在你拍了一部剧，然后把它拍火了，然后他跑了，怎么办？那你能怎么办呢？我从他眼神中看出了悲伤，让他赔钱。就是大家永远要记住一点，公司和艺人之间不是单纯大家以为的什么对劳务的这种关系，不是的。就很多人他觉得一个艺人火了，然后走是很正常的。就比如说你一个员工，你就不想在这家公司了，你就辞职去其他公司跳槽，是很正常的。但是完全就不一样，因为你们要明白，你正常在一家公司你上班这种坐班。公司不会在你身上砸那么多的钱。艺人这个工种，它的性质不一样，它是公司，它但凡能够出来，是公司大量的去在他身上进行了投入的。他一旦一步步上来，他的作品积累了以后，他可以借此为跳板，去实现一个几何式的增量。他赚到的钱比大家想象的会多很多，这是一个不能等价代换的东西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明白这一点。艺人不是弱势方，虽然有那种特别大的那些公司，然后他们签很多练习生，那些小孩肯定是对公司来说是弱势方，对吧？但是大部分的公司，尤其像我们这种小的公司，你可能是集整个公司的力量捧出来那么一个两个的人。做导演，我看现在依然是男生比较多嘛，哈，女导演特别少。是你作为女生在这个行业里面，好的一面吗？或者有些很难的地方啊？因为这个身份啊。好的一面是在情绪氛围、感情的处理上会比较细腻，对，然后尤其是对画风这种唯美感啊，大家会比较喜欢，拍得好看一些。对，女性的观众会比较喜欢。不好的一点是我没有办法像别的男导演一样跟片方走那么近，就是大家只能公事公办，因为我没有办法是跟他们一起去一些只是男同志可以去的地方。你说的是什么地方？很多年轻人，特别是女孩，大家都希望自己经济独立啊，都希望自己能够有一些事业啊。你这种是不是已经算是大家认可的
独立女性，独立是真独立，就是独立到孤单。以前一段时间觉得自己挺孤单的嘛，就我觉得我是不是应该要有一个嘛？对，前段时间去相亲嘛，相亲，导演还有相亲，相亲见了很多人。导演，相亲是很正常的，好吧？你没相过亲吗？我已经不相亲了，就见了很多人，就是聊了很多嘛。然后我就发现说，结婚这个事情，对于我来说没有那么重要，我也不想结婚了。我可能有的时候，如果遇到合适人谈恋爱是可以的，但是我可能要跟对方说清楚的，就不结婚了。我会觉得婚姻这个事情它不是我人生中的必选项，但是它同时如果如果你真的进入了婚姻，你就没有办法再像现在一样，你把所有的精力放在一个事情上，不管是你的对象、你的孩子，他会分散你的精力。你再怎么说啊，我要把精力放在事业上，你都做不到100%放在事业上。我话说回来，你知道我前2天刚跟一个行业内的大哥聊天嘛，然后他就跟我讲，就是说，谁谁谁是谁的女朋友，谁谁谁是谁的男朋友，那个是谁的关系户，然后这个家里是什么样的背景，那个又是谁的什么孩子什么之类的，全是关系户。就越大的项目里面，越全都是关系户。我听我脑壳痛，我说怎么这个行业里都是男朋友女朋友呢？单身的人怎么办？单身的人就要有一个好的爹妈。我就影视行业它的阶层越来越固化，就是变成了很多有钱人的玩具，就是越有钱的人可能他的后辈会什么2代之类的会直接来，一个素人想要就是成功越来越难了。你也知道，我又不是一个大牌的导演，你也不是一个非常牛逼的 UP 主，我们没有办法像徐老师那样约到好多艺人、好多头牌造型师。我关注了好多 UP 主，我看好多的视频，我才是那个热爱 B 站、热爱各个 UP 主的人。我不热爱他们，因为他们都你不是一个，他们都比我火，我就不热爱他们了。你不是一个专业的网红。你不是一个网红，你没有爱。好了，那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一期的360行啊，希望大家喜欢啊。拍纪录片真的太不容易了，我们现在都开始年更了啊，变成年更纪录片了。所以呢，希望大家给我们一个点赞，给我们一个动力，好吗？那个又费钱又耗时间又不赚钱，所以呢，希望大家给我们一个点赞。拜托，给我们点动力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一期呢也算给大家一个，就是以后你们在网上看片子吐槽，就是你们不要只吐槽导演，对吧？你可以有一个新的思路，比如骂一骂制片方，摄影啊、灯光啊、化妆师啊、后期啊都可以骂，对吧？反正就是这事儿呢，不能让导演一个人背锅啊。好的，那这就这样，希望大家给我们多收藏、多转发、多评论、多点赞，拜托。